哎呀，糟糕，我的工具箱坏了。先安装这个大面包超人。哇哦，它真可爱呀！糟糕，大门也坏了呢，上面的牌子掉了。我们打开门，拿出需要的工具，螺丝刀，还有螺丝。哒哒，看这个牌子很漂亮哦，上面有红豆面包超人、毒菌妹妹、细菌小子。把它用螺丝固定在门上，给门安装上牌子，用螺丝刀把螺丝拧紧。转呀转，转呀转，用力哦，一起，好了，哇，看呀，很结实哦。哦，天啊，我们的工作台少了好多螺丝和钉子，小朋友们，快把它们找出来吧。这里装一颗螺丝哦，这里再装一颗螺丝。这里装一颗大螺丝，上面装一颗大螺丝，这儿呢装2个钉子。接下来我们用螺丝刀把螺丝拧紧，嘿咻嘿咻，用力哦。再装这一颗，哇，好结实。用小锤子打钉子，敲啊敲，敲啊敲，把钉子完全敲到下面哦。安装这颗大螺丝。我们也可以用手先拧一拧，然后用扳手，同样把它拧紧哦。好了，直到拧不动哦。还有上面这一颗。我们先用手把它装进去，再用扳手，一洗，哇，再也拧不动啦。好啦，工具箱我们就安装好啦。这些孔呢是用来放工具的。我们下次用的时候随手一拿就可以啦，非常的方便。哇哦，面包超人工具箱又大又漂亮，小朋友们喜欢吗？下面还可以装很多东西哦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